品中安度的梦。月阴逐梦，月夜星笼，一弓在手，音符跃动，一枝独秀，万众瞩目，一扇轻摇，谁与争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们是今天的主持人白日梦三人组。因为听说今天的节目相当的冗长，而不是，是相当的精彩，所以既然有这么多的时间，我们要来做一下主持人的自我介绍。请问一下，这一位今天穿的有点不合这个场合的，请问先生，你何许人也？你看我这身装扮，难道你还看不出来吗？我就是人称卧龙先生的诸葛孔明。孔明啊，丞相起风了。疯了？疯子的疯吗？丞相你去笑啦。才不是嘞，敢问先生何人也？你不认识我了吗？经过了这么多事之后，那个多事不是指的最近学校很多事，有多元文化博览会，有春之飨宴，有毕业旅行、毕业考、毕业典礼等等等的那个多事，是经过了三生三世，我已经跟你原来看的样子不同了。我是你的主子，人称今天你们两个很忙，要去表演的时候，我要留在台上，留在台上备用的主持人，简称刘备。唉，傻眼哎。那我看看这位穿得这么有气质的小姑娘，你又是谁呀？ You don't know me, but I know you are。 国际沟通者哈。我就是孔明。你死对头。既生瑜何生亮，人称恭敬先生的周子瑜。重来重来，我是周瑜，我是周瑜，不是周子瑜啦。哎，周瑜怎么变女的？哎，这说来话长啊。好，小心了，我们听到这一句话说来话长的时候，我们要特别小心，不要问，你会怕，让他明年再说。明年我已经不在了。那就算了，让我们掌声欢迎我们本校弦乐团，我们带来第一个精彩的节目。
谢弦乐团这么棒的演出，为我们今天今晚精彩的音乐会拉开了序幕。也谢谢我们今天的指挥张志伟老师、小提琴老师陈慧伦老师、大提琴老师庄心怡老师、弦乐团的成员吴廷伟、郑彩杰、郭佑宁、萧子怀、汤婉璇、聂山、简云爱、周彦成、黄品瑶、黄毅以及黄毅雄同学。今天非常高兴邀请到这么多的贵宾与会我们今天春之响宴。现在让我们掌声欢迎我们的大家长校长来我们致辞以及介绍我们今天的贵宾，大家掌声欢迎我们的校长。好，我们家长会张会长，我们这个与会的贵宾，还有我们与会的家长、与会的所有的师长，还有我们所有的老师，大家晚安。校长晚安。今天晚上有很多的贵宾来为我们这个活动增加光彩，我想校长啊先来介绍这些贵宾啊。首先是我们幸福国中这个谢成伟谢校长。校长好。谢校长办学有成啊，那这个把幸福国中办得很好。前几天我还跟几位这个好朋友在聊哈，说是几年前呢，幸福国中的小朋友常常会到这个兴隆国小来玩，那时候还有时候呢会做一些坏事啊，比如说会把我们生态池弄坏啊，然后把校园弄得乱七八糟。但是校长来这边两年，我这来这边这种谢校长来之后，兴隆国中的好学生的学生品德变得特别好，所以要特别感谢这个兴隆国中的办学哈，办得越来越好哈，所以我们把孩子送到兴隆国中绝对没有错哈。好，再来就是我们景文高中主任陈继宪陈主任。主任好。啊，景文高中也是办学办得非常响叮当哦。啊，一直是我们的好朋友啊，徐宏廷徐议员啊，办公室主任游正宏游主任。主任好。好，徐宏廷议员，我们每一次学校活动他一定会派办公室主任来跟我们贺喜，非常感谢哈。再是我们好朋友新邦里的里长张朝雄张里长。里长 好。兴隆有喜事，张里长一定到。好，但我们特别再介绍我们家长会的张会长。会长好。好，今天呢是一个充满动人也感性的一个夜晚是我们孩子展现才艺的好时刻，也就是我们的音乐响宴的活动。今天的音乐响宴活动叫做什么？乐音逐梦，月夜兴隆，是不是？好，那这样的一个好日子呢，是因为我们兴隆的老师，我们兴隆的所有学校的人员一直认为要帮孩子建这个逐一个表现自己才艺的好的舞台，那么能够尽情的展能。所以大概从刘碧贤刘校长上任之后，我们已经举行了8年的音乐会，那张校长上任这2年来，我们也是传承优质。我们把这样的音乐会视为是孩子呢学习一个很重要的目标，因为学校在音乐课，还有我们孩子呢参加社团的活动，有很多音乐性的社团，他们必须要有一个展能的地方。那如果每一个孩子都有一个学习的目标，有一天我也能够像这些上台的这些表现才艺非常棒的小朋友做学习，或是以他们为目标，我也要上台做表演给我爸爸妈妈看，让他们也能够为我骄傲。那爸爸妈妈看到我们自己的孩子能够上台，那真的是一件值得贺喜的事情，因为你养出了一个好的孩子，愿意平时就耕耘努力，才今天才会有机会上台。所以这样的音乐响宴的活动，只要是在兴隆，我们都会一年一年继续把它办理下去。期待今天有上台的孩子要记得哦，你们今天可以上台，明年就一定可以上台吗？不一定，因为后起之秀会迎头赶上。因为每一年为了办理这样的音乐响宴的活动，我们报名的班级报名的学生非常非常的多，为了呢有效的甄选或者是公平的甄选，于是我们要根据低年级、中年级、
高年级特别帮他办理甄选的活动，而且要特别聘请音乐老师还有外面的评审老师到学校评选出真正能够成为楷模，能够真正让我们家长感到骄傲，能够上台的学生。所以这是今天你能够到这个音乐响宴的活动里面能够演出，那真的是你个人一生的成就，也是你的骄傲。所以每一个小朋友希望都以这样为目标。但是呢，这样的每一年要办理这样的活动，各位可是知道，我们学校的行政人员，我们学校的老师要不断的去鼓励赞美我们的孩子要往这个目标迈进，我们的老师们还要不断的训练他们啊，让能够拥有这样的才艺。我们的老师为了要办理这样的活动，我们要办理甄选活动，花好多好多的时间，比以往今年比以往更花的更举办的平时的甄选会，让每一个学年每一个年级都能够在现场看到他自己那个学年的表现。因为音乐会不可能是800位学生都来到这边来到现场，但是呢，我们运用上课的时间办理低中高年级的甄选会，我们所有的学生都可以看到其他学生那个上台学生的表演，于是就起的模范的作用。那么我想这样的一次一次的办理这样的甄选会呢，我们的行政人员我们的老师们花了好多的时间，那么每一场活动都要办得尽善尽美，要精彩，他们要花费更多的人力物力跟精神。各位，刚刚看到我们三位这个主持人这个唱作俱佳，表现得精不精彩？精彩，是不是给他热烈的掌声？校长好欣赏他们了，你看师生一起表演都不容易，对不对？那是师生一起来哦。然后我们这个弦乐团刚才这个节目也非常的精彩哈，期待每一个兴隆的小朋友都有机会能够上台，但是这个机会不是人人能有，你必须要自己努力把握这个机会。也恭喜所有的家长，你今天你的孩子能够上台，真的要特别恭喜你，你真的是好了不起，爸爸妈妈真的要你真的好了不起，能够培养出这么样的一个社会的这个我们学校的精英出来哈。好，最后呢，校长要祝福我们兴隆国小每一个孩子都能够智慧人做创客，能够把你最好的作品展现出来，能够表现良好的德性行为，能够在音乐会上有最佳的表现。祝福大家身体健康，大家家每个家庭都阖家安康，幸福快乐。谢谢大家。谢谢校长给我的勉励。我们紧接着呢，要欢迎我们今天的第一个合唱的曲目，非常的精彩。我们今年的第一个节目呢，是由我们的2年4班的小朋友呢为我们带来的阅读好宝宝。那2年4班呢是一个很爱唱歌活泼的班级，今天呢很高兴在这边有机会是第一个我们的合唱的曲目表现给大家听，也谢谢黄婉婷老师还有蔡佩佩老师辛苦的陪伴着我们训练。我们会继续用快乐的心在兴隆国小学习，让我们掌声来欢迎我们带来的曲目《阅读好宝宝》。我们2年4班
是不是非常的可爱呢？我们二年四班活泼的小朋友为我们带来这首天真可爱的阅读好宝宝，请在场来宾以热烈的掌声谢谢我们二年四班为我们今天夜晚带来这么温馨的歌曲。接下来也是一个合唱歌曲，是由我们的五年一班小朋友们演奏的，还有合唱的曲目是小手拉大手。这首曲目呢是由梁静茹翻唱自电影猫的报恩的片尾曲幻化成风，它的旋律非常的轻快活泼，歌词甜蜜可爱，让人听完心暖暖的。今天很高兴呢，我们请到五年一班为我们来到精彩的表演，还有两个吉他乐器哦，请大家掌声欢迎我们的五年一班群体同学带来的表演。谢谢五年一班为我们带来精彩演出小手拉大手，也谢谢我们班的导师徐玉仙还有方协慧老师的指导，以及今天的李琦同学的伴奏，孟琳跟赖泽的吉他演奏，那我们大概很期待赖泽会有吉他的独奏。现在在我们下一个节目是一年三班表演之前呢，我们要介绍一个我们春之响宴最重要最重要的推手，请我们校长来为我们介绍。好，刚刚校长有特别报告，对不对？我们这个春之响宴在八年前就开始，不是哦，十年前就开始推动了，现在已经第十年了，对不对？这个春之响宴的推手是哪一位？各位猜一猜。我们刘碧贤刘校长，对不对？这帮热烈掌声欢迎他为我们这个祝贺一下，好不好？我们欢迎我们春之响宴幕后最大的推手，我们的碧贤校长，我们上台致辞。
张校长哈，张校长，还有我们最帅，然后最棒的主持人，我们的优喜老师，还有在座有我们的新埔国中的谢校长，我们的张里长，还有我们的张会长，以及我们的景文高中的陈主任，还有在这边久违的许多的家长，还有老师，以及我最想念的小朋友，大家晚安。校长好。首先要跟各位抱歉，因为刚刚学校有点事情，我就迟到了，应该6:30以前就要来到这边等候这个我等了一年的幸福时刻。那最后我们改到这个会场，我就是觉得很开心。那首先就是我觉得每一年的春天，春之响宴一直都是在兴隆最幸福的一个夜晚，因为在这一天我们可以看到在兴隆的每一个小朋友，他们用他们最喜悦的心，然后用他们最棒的才华，在这边展现他们在音乐上面所学到的才艺。今天的主题很棒哦，你看梦竹音乐月月兴隆，我觉得在兴隆就是这样的美好，这样的幸福。我们一直传唱着孩子们在学习的过程之中带给我们这些乐音的美好。那我今天相信同样的一年一年我们传唱下来之后，今年的小朋友一定又比过去的学长姐他们更长大了，他们学习的更丰收了。那我们所有的师长们还有贵宾们，我们在这里享受这样的一个幸福的夜晚。那我今天回到兴隆就是回家的感觉，这个场地依然这么熟悉，那我们最可爱的小朋友，你们的面孔我也依然这么样的熟悉。我今天是以一个幸福的一个欣赏音乐的这样的一个心情回到这个兴隆国小。那我来祝福，就是今天我相信每个小朋友你们都准备好了，尤其我们张校长在这一年两年了，一年半在兴隆带动了不只是我们的音乐才艺的课程，我们在创客，在很多的戏剧的表演都有很多很多不同于以往的一些学习的成果。我相信在今天晚上我们一起来享受这个幸福，我们所有的师长，我们的贵宾，我们用最感恩的心，我们也用最祝福的心，也希望我们今天所有的小小的音乐达人、戏剧达人都可以在这边演出很成功，让我们今天的月月越幸福，月月越喜悦，月月越来越棒。我们兴隆的光照射在我们整个的社区，温暖我们每一个老师，温暖我们每一个家长，也温暖我们每一个人的心。感谢我们所有的小朋友带来给我们这么幸福的一个月月，再次的祝福大家，也再次的祝福我们所有的贵宾，还有我想念的兴隆的老师、家长还有小朋友们，祝福大家平安幸福，今天晚上的音乐会很圆满成功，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我们兴隆最棒最棒的家人刘碧贤校长给我们所有人的勉励。紧接着我们要欢迎一年三班的小朋友为我们带来的哆瑞咪之歌。那相信很多人都有听过这首歌曲，是在一个很经典的电影叫做《真善美》里面。那今天呢，我们伴奏老师是我们嘉纯老师，其实我们嘉纯老师也是一个非常非常优秀的音乐老师。那我们大家可以看到一年三班的小朋友跟着我们的嘉纯老师在一起表演这首哆瑞咪之歌的时候，你可以感受到师生之间真诚的爱、真诚的默契。让我们掌声欢迎一年三班精彩的演出。感觉到非常可爱呢，
我们嘉纯老师今天早上在彩排的时候很厉害，不管小朋友唱多快唱多慢他都可以跟得上，可见师生的默契非常的感人。紧接着我们要欢迎六年一班，也就是我们今天毕业班精彩的演出。那我们要欢迎六年一班为我们带来的节目，他们要表演的曲目是六一同学会录。在练习过程中很累也很辛苦，也有很多摩擦与冲突，但是在舞台上所有人齐心协力呈现最好的表演，那种感觉令他们很激动也很有成就感。毕业后的他们都走到自己向往的一条道路上吗？他们到时候的相聚一定会回忆青春，有当时的欢笑也有当时的无奈，但他们觉得只要保持着初衷，总会冲出迷雾，走向雨后天晴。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欢迎六年一班要为我们带来的演出六一同学会录。李正经理，先生您好，请问要点餐了吗？小胖派，你怎么在这？我怎么在这？我们要开六一同学会啊，本来要联络你，但你毕业后就失联了。你在这里打工啊？哦，不是打工啦，这间店我开的。嗨，好久不见。大家看起来都没什么变呢，你们猜猜这间店的店长是谁呢？是金宇呢，想不到吧？哇，还好啦，没那么厉害。洪瑞最近在干嘛？我嘛，我来当 YouTuber。哇 ，YouTuber， 千万订阅 YouTuber 吗？哇，超级厉害。还好啦，阿弟嘞，最近在干嘛？我嘛，我在当记者，最近刚去国外采访完里奥纳多呢。哇，那嘉贞你呢？在当演员，最近正在洽谈李安导演的戏呢。哇！阿瑞宇你呢？我在当画家啦，最近刚在罗浮宫展出一幅作品呢。哇！潘靖宇，店里忙得要死，你还在偷懒？是，店长立刻来。潘，这间店不是你开的吗？好啦，其实这间店不是我开的，我只是一个外场服务生。想当初信誓旦旦说要创业，要开一间自己的店，没想到打拼几年下来，却还只是一个服务生，有点难为情。所以刚才瑞问的时候就没说实话了。好吧，我也是，我并没有作品在罗浮宫展出，顶多就是在咖啡厅放自己的小小作品而已。大家怎么都这样？我也是呢。采访里奥纳多是骗人的。好了，其实我也不是千万订阅 YouTuber 啊，有千没有万。其实也不是故意要用谎言包装自己的，但总觉得在梦想的道路上，自己明明已经十分努力了，却好像总在原地踏步。但是换个角度想，至少我们都走在自己梦想的道路上了，不是吗？也许走得快，也许走得慢，但总会前进的。有一天，我们一定会实现自己梦想的。令人逐渐疲惫，不停纠结着
靖宇到底要过来帮忙了没？是，店长立刻来。李正，经理。谢谢我们六年一班为我们带来精彩的演出《六一同学会录》，也谢谢我们六年一班陈浩老师还有方杰辉老师的指导。有没有发现我们今年六年级的演出是用音乐剧的方式来进行演出？大家可能会觉得不相信，我们短短在半年呢发展生活艺术家的这个特色课程，花时间在课程上进行这个细细品味的课程，在短时间呢就有这么好的表现，是不是再给我们六年一班精彩的演出掌声鼓励？谢谢我们六年一班的同学。接下来呢，让我们欢迎二年三班周彦成小朋友所带来的钢琴独奏《精灵宝可梦》。接下来呢，我们用热烈掌声来欢迎二年三班周彦成小朋友所带来的表演。周彦成所带那么精彩的表演，同时也谢谢他的钢琴伴奏杨雅慧老师。大家听到这可不要跑哦，不要跑去抓宝呢。谢谢彦成这么精彩的演出，我们待会连续八个节目都是我们低年级跟中年级小朋友的独奏，你会发现到这八个小朋友表现真的很不错，是不是我们在掌声谢谢我们彦成打先锋这么棒的勇气，大家给他掌声鼓励。接着更厉害了，一年级的小朋友廖雨晴小朋友要我们带我们带来钢琴独奏曲《神秘的塔兰泰拉》。Thank you.
掌声，谢谢我们廖雨晴小朋友，我们带来精彩的演出。今天穿戴很像小公主，非常的有勇气，我们一年级就弹得这么好。接下来就让我们掌声欢迎一年二班严佩杰，我要为我们带来的小提琴独奏《赛兹学生协奏曲》第四号第三乐章。我们一样，谢谢我们的嘉纯老师来我们担任伴奏。掌声谢谢严佩杰小朋友，他们嘉纯老师这么长的乐曲才一年级就有这么精彩的表现，我们掌声谢谢严佩杰。接下来我们要欢迎三年四班的傅云恩同学为我们带来的钢琴独奏《贵妇人骑马》。
谢谢三年四班傅云恩同学这么精湛沉稳的演出，显现出了这首曲子《贵妇人骑马》的优雅，也让我在这边想起了一个笑话。有一个贵妇人呢，因为最近吃的比较好，所以有一点发福，于是她就跟她的先生说，骑马是很好的运动，所以她想去学骑马减肥。于是呢，她就去了一个月的骑马的活动。一个月之后呢，老公问她说，请问老婆啊，一个月之后成果如何？贵妇人很高兴地回答，很好，减了20公斤，是马减了20公斤。好，对不起，我讲了这个冷笑话。好，接下来我们要表演的是哪位同学呢？接下来呢，让我们欢迎一年二班翁佩恩所带来的口琴独奏《木偶之心》，然后钢琴伴奏是六年三班的杨林，那我们就热烈掌声来欢迎他们。掌声欢迎我们翁佩恩小朋友的表演。是不是掌声鼓励很棒？我们翁佩恩小朋友要扣琴，今天的第一个特别的乐器出来了。我们非常鼓励我们所有的孩子们选择多样化的自己喜爱的乐器去演奏。那刚刚这个木偶之心呢，是一个德国的民谣，猫王也翻唱过。那里面说的就是呢，每个人的心都是肉做的，不是像木偶一样没有办法感动。相信我们刚刚翁佩恩的口琴之声呢，已经感动了我们。接着呢，我们要欢迎二年三班林颖恩同学为我们带来的钢琴独奏曲《吉普赛人的耳环》。我们掌声欢迎林颖恩同学。
掌声谢谢林阳我们带来的表演。谢谢连安这么沉稳这么棒的表演，你们感觉到舞曲的感觉，尤其是当主持人报错幕的时候，他只有眼角余光看了主持人一眼，又很沉稳的继续表演下去，这么掌声欢迎，谢谢我们的连安同学这么棒，有大将之风。接下来呢，让我们欢迎四年三班朱恩琪所带来的钢琴独奏舞蹈时间，让我们用热烈掌声欢迎他的表演。谢谢四年三班朱恩琪我们带来的舞蹈时间的钢琴独奏，你会发现恩琪刚刚在演奏的时候非常有情感投入于其中。紧接着我们要欢迎二年四班的陈冠豪同学为我们带来了卡巴列夫斯基第十三号第三乐章，让我们掌声欢迎冠豪的表演。
光听钢琴的声音，你不会相信这个是一个二年级的小朋友陈冠豪所弹的，非常的厉害。这首俄罗斯的舞曲，节拍很紧凑，乐音也很复杂，他可以毫无错误的完整的把它弹奏，而且表现得这么好。我们刚刚看到了八首独奏曲，可以看到我们今年我们一到四年级的小朋友，每一位小朋友都表现得非常非常非常的精彩。紧接着呢，我们又会回到班级的表演。我们刚刚说过了，我们六年级虽然进行特色课程只有短短的半年多，但是成果非常的好。今天呢，就是他们绝佳展现自己的舞台。